因为做统计的人，最后一定要去检验财产，不是说找到两块金子就代表全部都就搞成交，回去跟你老板交差了事。我说我们要去验，他马上拿你这个打你的头，他妈的，重要的还没找出来，可能会这样啊。好，这个就是属于有时候实验的数据你可能要做转换。哦，那这个常发生的，就会发生这种 log 的现象，你才能够真的找出来。那我们这边也会提供你工具，在实验设计平台除了提供你这个工具，因为它会有一个指标跟你讲，你必须做转换。那一般的话，如果没有，他也跟你讲不需要转换。那这个是做完转换之后，才能够真的把统计的结果跑出来，做得很对。这个是没有转换之前完全看不出效用的。然后这个是转换之后，那就可以找出来它的效用。所以要看，这个软体的好处就是它是专家，是统计学家设计的，所以它会把我们说会发生的错列在上面，然后跟你讲，不然你干嘛花10万多块买？你说是花10万多块，那如果是过那个买这个就要快10万多块，因为教育版比较便宜，商业版贵啊。OK，所以我们这个 transformation 转换这边，他就会跟你讲啊，然后转，他有一个 power 一个系数，他跟你讲，如果零就不必管它，如果他跟你讲你 power 大概是在0.5，那他建议你就是做 square。情况，那如果是到一，你要做 log；如果在二，你做 inverse。x 那边也是一，为什么这样？因为这就是统计的好处啊。因为我们到时候当笨蛋，聪明的让统计学家到时候操作去。就像你们用 sale 啊，用得很高兴啊，可是写 sale 的人很痛苦啊。再过来，其实以化工的来说，我们做出来某一些因子很显著，比如说压力跟温度很显著的时候，我们接下来会去做一个更重要的事。比如说，你跟你的老板讲，老板，压力跟温度显著，那你就要毕业，他又敲你的头。老板叫你，我压力你到底是几个 PSI，你温度到底是几度，我这样工厂才能做，在长春化工比较生产数。我才知道，不然你跟我显著个头啊！你给我一个实际的数字，我干嘛？所以对我们工程师来讲，实际的数值抓出来是很重要。那怎么去抓？另外一个实验设计的方法，我们前面之前讲的都是因子设计，抓住重要的因子。那抓出来之后，我们要做一个 response service，就是说反应曲面。这时候的实验的投的心意就比较细腻的，然后做的这个高低水准会比较多。好，那一样也有统计的方法，比如说你的系统如果是这样子，反应如果是厚度的话，这是最高点，那你可能打到其他的可能都是不是那么高，真的。那你其实你是要找出这一点，对不对？啊，那假设你的系统，那我们希望我们做的实验设计的画的图能够把这个画出来，让你有一个所谓的感觉，叫英语叫 feel 比较 feel。那画出来这样你就很确定。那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它是安型的，你们学数学有看过？那安型的这就是有时候会有一个好处，就是说我想要某某最大，某某最小。当你有这种情况，落在这个安点是最好的，那各有好处的哈。那你也要了解的。那也有可能，你找出这个反应曲面的话，有时候实验没有那么准。你的配料在这边你都是可以接受，因为有时候你说醋没加一克，但是你偏平秤你的0.001，不是一克就是1.001，你有时候一拿起来就0.9666。
有可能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就大家看看，如果它不是敏感，这样可以讲到一半的过去。所以有时候我们做出来，你可以找好几点，那我们软体会跟你建议，你可以好几点的配方都可以用。那有时候我们的镀膜很好玩，有时候我是希望在这个高度，那这个高度呢，整个这一圈都是，所以你的配方可能有好几个，那根据你的实际的操作跟实际的情况来去设计你的配方，都有可能，所以我们应该都会遇到。OK， 好，那这个就是 low level high level， 然后做 response service 常常有一个重要特征，就中间还有它差了一点，像它的那个阴点跟凹点就比较出来，那有时候你真的很重要，你可能都有再加几点去做实验。OK， 那这样去把它做出来，就是刚才做的范例。OK， 那一样，它会有这一些就是因子的。哦、model 还是有 ，model 这个有没有写错？ 0.01 有。然后 A 因子这边这个有没有写错？然后还要曲度、哦、这边有一个曲度，还有一个曲度，它这也是一个因子，也写住。然后残差，所以你这个就是22.86除以这个，然后还有比较特别的，还有 let out fit 就是 fit 它的不是很好的 fit， 就是说 let out fit 配合的不是很好，它你看的 OK 就是太好，就要大于0.01。这个是要大于零点一，因为它是这个，它是那个这个嘛，是这个不好，这款是要大于零点一才算是好。然后这是 pure error， 那做 response service 反应曲面嘛，它的 ANOVA 表是会这样比较特别。那一样是有交互作用项的，那这边就刚刚讲。反应曲面的，它多了这几个点，常常会多。那做三个因子的，它多了不止这几个点，多了很多这个点，上下左右。那有时候可能中间会做一次实验，因为每次实验都会包含一些 error， 就是心情不好啊，台风啊，然后怎样地震啊，这讲有点夸张啊。那再过来，我们可能还遇到一个情况哈，就是你们化工常遇到的，就是类似电瓶的这种问题，就是它是 virtual denied 混合设计。什么是混合设计？就是它合起来都是一把，有铅、锌、水，它现在都是一把，然后它三个混合起来都要一把。你这个来看一下，这只有两个也可以了，合起来都要一把。那它这是一个限制条。所以它的实验设计有它统一学家就为它做一个特别的设计，这样子，这是两个因子而已。那你可以，这是金嘛，这是铜，这是反应嘛，铜点，也可以有这样子的。那这种的，就是你们要看过，化工比较特别的，其实不止三个。三元的、四元的，而且你这三元的刚好可以画出一个这个。那如果你们的实验论文有兴趣，可以玩这个有提供这种软体。我们这软体有提供，像它把你等高线画出来，比如说就是这个度量厚度大概多少，比如0.03毫米，就是0.04毫米，然后画成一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就去做这一些的。全捷科技，谢谢您，再见。